你别笑。你有十三吗？借给我，我还你十四、啊。为什么要还我十四啊？你借我一生，我还你一世啊！哇！你知道为什么来找你吗？为什么？因为生活太苦，需要你这个糖啊！我突然想做承包商了。承包什么？承包你以后的幸福啊！你想好什么时候结婚了吗？想好了，告诉我，我娶你啊！我对你有了这细致的不误，眼泪偶尔会莫名的光顾。砰砰！早期待的波涛也从不在梦里飘，不管是在今天，在明天，在后天，哪怕是在明年，在后年，大后数不完的阴晴换圆缺，半生风雪追不算花落世界的眼泪换不回，孤雁总要南飞。在我的季节里为你去学习，是留不拒绝里，我并不出可以担心不住想为你过冬天，还有谁说与你在每个
俺のところで鍛えてあげよう。